可是你就这样把我的存钱罐给他扒了啊？是不是？这钱是我他妈的留着给上海买房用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就给他扒了啊？你是想炫富是不是？我懂你的意思，想炫富，发上海房子我买得起，家里面有钱，就家里就这条件，必须得买房，是不是？我就跟你说，让你变他妈摇爪子，摇爪子，我给你套上的这个叫娱乐圈，懂我的意思吗？套上去之后你就是明星，那是。不要弄，看到吗？对，就这个字。老师，你知道吗？你是我的亲儿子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俩的声音的属性是一样，从哪里可以判断？你看，这是你的五花肉，你再听我的，声音是不是一样？你开不开心？是不是一样？